大家好，今天来介绍一下上古卷轴 MO 里面常用到的几个工具。MO 安装 mod 很多人都会，但是特别是新手他们才接触的时候，你让他安装 mod，他一杆气可以把很多很多的 mod 装进去，但经常就是什么进不了游戏，然后要不闪退，要不然坏档之类的，然后会非常打击新手玩家对游戏的一个热爱程度。当然，装 mod 也是游戏的乐趣之一哈。但是你老装不好的话，也同样也扼杀了你对这个游戏的兴趣。所以今天我就来，简单说一下最常使用到的这五个工具。我并不会去非常非常详细的说这五个工具该怎么操作、怎么用，因为这五个工具都很牛批，然后它们里面的功能也都很强大。但是我们不需要学那么多，我们是为了游戏，不是为了编程。网上面很多教程吧，也是会说的特别特别的详细，反而会让一些没有什么电脑基础的人很难去看得懂。OK，我现在讲一下这五个工具分别对应着哪些用处。首先，这个是 BS 顺行工具，你经常下载的带有 BS 数据的服装，然后但你不会跑 BS 的话，在进游戏之后穿起来效果就完全不一样。这个 FNRS 动作，这个就不用再多说了，我马上会讲到它。LOT 排序工具，然后 Reserve 就是那个存档清理工具，这个 VB 的是补丁工具。OK，先讲这个 FNRS 这它也是最常用的，因为不管你下载什么样的一个 mod，只要它含有动作文件，特别是实验室你懂的那种庞大的动作文件，都需要 FNRS。也就是说，你在游戏里面一旦遇到人物摆大字或者人物动作变得不正常的这样的情况，基本上都可以通过跑一遍 FNRS 就可以给它解决掉了。它使用方法特别简单我现在说一下它五个工具怎么安装哈。你下载这五个安装包，然后来通过 MO，然后去安装它们就可以了，就这么简单。但是安装好之后呢，你要在这个编辑里面去找到它。比如说这个 FNS 是这个文件，你要在这个后面就程序这个地方来找到它的一个应用程序，就 ES1这个应用程序在哪里？我的这个在哪里呢？我的这个是在我的 MO 文件的 Mods 里面的前置工具里面的工具里面的这个就是这个了。然后来点一下打开，然后 OK 就可以了。就是说你要先选定它们的一个位置，然后之后怎么办呢？打开这个 FNS，在这下面来勾选这第一个、第二个然后其他的都不要勾选。这个 TK 呢是，如果你安装了 TK 闪避TK 动作之类的，就给它勾选上；如果你没有安装 TK 系列的 mod 的话，就不要给它勾选上。然后其他的都不管不要问其他人干什么干什么，别问就这么选择就对了。然后点一下更新，更新 FNRS 行为，然后等待。然后这里提示什么警告动画，这个你不管，也不要管，你直接退出就可以了。这个 FNS 就跑了一遍了。然后紧接着说这个说这个吧，说这个 WB，它是一个补丁工具，很多 mod 与 mod 之间他们是需要补丁的，但是这个补丁不是专业的人根本是没有办法去制作，所以它多出来这样一个工具。而这个工具怎么样使用呢？同样的，前面也是通过这种编辑的方法找到它的应用程序，这五个工具都是这样子，然后运行它。乍看一眼你会觉得哇，相当相当的复杂，但其实你只需要很傻瓜的来固定几步就可以了。首先你在左边找到这个文件夹，第一次跑的时候，它这个勾选不是勾着的，它是关着的，它是这样关着的。然后呢，你勾选它，然后右键选择重建补丁，这个地方选跳过，等一会，OK，出来了这样的一个界面。然后最后一个是勾，其他的勾呢你全部给它去掉，只选择最后一个勾，然后勾是一定要勾上的，然后点创建补丁，好，OK 了，OK 了。然后你什么都不用管，直接插掉它。插掉之后，会在你的 MO 的这一边呢，会多出来这样的一个文件，会多出来这样一个文件。这个刚刚就提到了嘛，BISHAD patch 0.esp，这个勾呢，它应该也是关着的。然后呢，你给它勾选上，这个就是你的补丁文件了，这就是你的补丁文件了。然后它就是放在你的 MO 的临时文件夹里面这个就不用管，反正就是你把这个勾给勾上就可以了。这样子你游戏里面大部分需要制作补丁的，它就已经给你制作好了，就是这么简单。其他的功能你要深研究的话，有很多东西要学，但是没必要啊。然后第三个功能 WB 讲完之后呢，再讲这个 LOT 排序文件。这个文件什么功能呢？很多人在装 mod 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个覆盖这样的一个问题出现。就打比方我一个室内美化，我把椅子的模型给它替换掉了，紧接着我又一个
城镇美化它也是有一个文件会把椅子的模型给它替换掉。那这样子哪一个会生效嘞？基本上是哪一个放在前面，哪一个就会生效。我刚刚举例的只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模型覆盖的一个问题，但如果是功能类、系统类、程序类的一个 mod 的一个覆盖，就很容易导致系统问题了。然后这时候就要用这个 LOT 给它排序一下，看谁是最优先级。它的使用方法也超简单，在这个 MO 里面打开它。第一次打开它的时候，它应该是英文，然后在这个三个点这里呢，可以设置它为中文。然后这个地方有一个在排序前更新主列表，这个是一定要关掉的，这个是一定要关掉的，否则你可能打不开这个或者关不掉这个，反正这个一定要关上它，然后就可以。然后点这个三个小横杠调整排序，点一下，然后等待。就可以了。一般情况下，如果我的排序有错误的话，它这边排序好之后，这边会显示一个应用两个字，然后点按应用就可以了，关掉它。好了，LOT 也跑完了，就这么简单。然后它会把你的这个 ESP 这个文件列表给它排序好，也能解决大部分的一个排序所造成的闪退问题。然后这三个工具讲完，最后讲到这个身形工具了，BS。PS 这个工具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在网上面找到的很多好看的衣服，你下载下来之后呢，它会有这样的一个文件，这样的一个什么 TOLS 这样的一个文件夹，其他的衣服是不会有的。就比如说简单的一些的衣服哈，它就没有那样的文件。但是如果带 BS 身形数据的衣服来，它就会有。我这个是一个整合包，一个服装的整合包，很多很多件衣服在里面。然后它呢也是有 BS 身形的，就是这样的一个文件夹。这时候如果你不用 BS 跑一遍，就单单的把它安装好之后去游戏的话，你会发现穿上这上面的衣服会发生身体上的皮肤贴图错误这样的情况。就比如说胸部的贴图错误啊，还有两个胯骨那边的皮肤会开裂啊这样的问题，基本上都是因为你没有跑这个身形。然后这个身形怎么跑呢？也是超简单，打开你的 MO，然后首先把你其他的衣服给它先关掉，这样方便你自己去整理它。然后就留这一件我上面的这些都不包含衣服哈，就这个就留它这一件就可以了，因为你就要给它跑嘛。然后点一下 BS，把它打开它。安装方法也是一样哈，直接压缩包安装就可以了。打开它之后呢，这里有一个批量建立，其他的功能你自己点着玩也可以知道是干什么的。点一下这个批量建立，批量建立之后，它现在所出来的文件列表呢，是所有你的 MO 里面包含的带有 BS 数据的衣服，以及你自己个人的身形。你自己个人的身形是不需要去改的，所以这个地方你要把你自己的身形给去掉，因为我是 UUNP 身形嘛，UNP 身形，所以把凡是带着 UNP 这几个字的都给它去掉，勾选都给它去掉。我看其他的还有没有哈？一般来说就15个左右。好，OK，其他都没有了。其他的这些东西呢，全都是我这个服装包里面的衣服了，什么衣服、手镯、戒指啊，乱七八糟的。然后把自己的身形去掉，这边呢点建立，因为现在你选择的就是这个 MO 里面所有的衣服了。然后这边点一下建立，等它自己跑完，OK 就可以了，已经跑完了。因为衣服比较多哈，花的时间比较长。然后点 OK，然后给它关掉就行了。这样子的话，这件衣服的 BS 就已经跑好了。然后你再勾上你之前的衣服，之所以把它的勾给去掉，就是因为刚刚跑 BS 的时候会方便一点，省得一大堆的东西要去一个一个关。然后再还原一下你的排序，因为我们用 LOT 排序了嘛，再还原一下你的排序。你刚刚也记得备份，还原好之后就可以了。这样子呢，你就通过了你的这4个工具，无论是角色的动作，然后 ESP 的排序，以及 mod 之间的补丁，还有呃身形需要跑身形的衣服，你都已经给它正确的搞定了。然后最后呢，介绍就是这个文件夹。这个工具的作用呢，就是来清理你自己的存档的。很多玩家会有坏档这样的情况，或者存档膨胀，或者进游戏闪退。它这个是什么意思啊？嗯，为什么会造成这样的结果哈？首先，比如你在玩游戏的同时，有一次你突然不喜欢这2件衣服了，你给它给删掉了，或者不喜欢这其中的某个功能，你把它给删掉了。
就这么简单的删掉，然后进游戏再读那一个档，然后它会提示你缺少什么什么文件，是否还要继续游戏？你就点是，对吧？进游戏之后呢，你再去存档，在存档之后，你就会发现啊，你的档里面呢，就可能会有一些原来的 mod 里面残留下来的脚本，然后这就会导致这个脚本没有办法正确的运作，然后就开始出现坏档、闪退以及存档膨胀这样类似的问题。然后很多人就不知道为什么啊，这个档怎么坏了，怎么不能玩了，然后去想各种办法修复，但那时候已经为时已晚。所以这个档，如果你一旦不喜欢某一个功能了，你要怎么给它删掉呢？你要怎么给它把这个档给清理干净呢？一样哈，打开这个工具，打开之后呢就是这样子，然后它会自动的让你选择你要去修改你哪一个存档啊。首先你找到你最近的一个档，点它，这里就告诉你加载时间，确定。然后这个地方呢，最右边就是你这个存档的载入界面是什么样子，这边呢就是这个存档所有正在运行的脚本，然后你点一下它，再点一下它，OK，这个意思就是你现在就是显示出来所有你这个档里面已经不存在的 mod 所残留下来的脚本，因为我这个档是干净的哈，我平常也很爱干净，然后它这里是不会有任何残留下来的脚本。但如果你像我刚刚所讲的那样，就是删掉了某一些 mod，然后进游戏，然后又存档了，那它很可能有些不会，但有一些很可能就会留下来一些残留的脚本在这里。这时候你要怎么办呢？你对它点右键啊，我这里就没办法演示了哈，演示起来很麻烦。反正就是你对它点右键，然后点删除，之后点保存就可以了。可以之后，你在你的存档界面呢，会发现我这个档不是叫5吗？存档界面会多一个，也一样的名字，但后面有一个那个副本的意思。然后呢，你选择那个你刚刚修改和保存的那个存档，然后进入游戏。啊，进入游戏之后读取那个你修改好的存档，然后之后再保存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它已经不会有残留下来的脚本了。这也是很大程度上能解决你的脚本错误这样的一个问题。OK，我已经把这几个文件最简单的使用方法，也是最常用的使用方法介绍了一遍。如果你们要去深挖的话呢，它每一个工具都有相当强大的功能。就比如这个 WB，它能修改游戏里面非常多的东西。然后这个呢，也可以自己做很多声型。那但是没必要哈。如果那么说的话，就单独的拿出来去说一遍工具的使用方法了。然后那样子一些新手玩家看起来会非常的吃力啊。所以这一期就讲。大家如果学会我以上这几种方法，有使用这种工具的几种方法的话，会非常大的程度上减少你的游戏闪退。嗯，OK。